嗨，大家中午好，今天是2月21号，初五。那今天是下午，我早上已经忙完了，也不是早上忙完了，我中午该做的工作忙完了，现在是下午，空闲的时间带大家出来走一走，顺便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情。我从去年9月20号的时候，我就发了第一部影片。那时候想说，没事情找事情做，就是因无代志啦，找代志自己做嘛，自己安尼猛做。那我就发了第一部影片，然后就陆陆续续每天，然后就陆陆续续持续发片吧。这当中我体会到了说，原来我在那种 YT 发影片是会有人看的。其实与其说要有人看，还不如说就猛还啦，有人看没人看，凊彩啦，抱持了这种心态。那时候我就每天几乎啦，每天就会发，东发西发。那没想到也是有观众支持，然后订阅人数从一开始的个位数，然后慢慢累积到100多。那100多以后，后来又慢慢又变成1000，然后到现在的4000多位。那时候没有想那么多，那时候就秉持着，我就做自己喜欢的事情，做一件自己喜欢的事情。有时候我跟你们讲，太认真的话，就是太震惊的话，我讲起来又有点不好说，你知道吗？但是随便啦，我就反正带大家这样随便绕一圈，我想到什么我就说什么。然后到慢慢有人了嘛，然后一路上到我现在开始在直播。我应该是直播了1个月了，然后也慢慢认识越来越多人。那怎样？我不知道怎样，也慢慢认识了越来越多人。那从一开始只是取餐送餐，然后到了有在直播以后，开始会有观众，就是送东西，比如说，我骑到哪里去，他刚好知道我在哪里，然后就送一些东西给我。甚至于有的他可能知道我很常咳嗽，因为前阵子天气变化很大，然后我很常咳嗽。有些贴心的观众，他甚至于会送那一些喉糖之类的给我希望我好好照顾身体然后什么？哎呦，较正经的好不好啦？然后那你要说做频道很辛苦吗？其实我觉得你要说辛苦也还好啦，就是你工作之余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情，刚刚讲到那个喉糖对，甚至会送一些喉糖送一些食物送一些
送一些很奇怪的东西就对了，但就是希望我好，应该是这么说啦，就是怎么讲？就是那一种很像朋友，就是我们虽然是网友，但是靠腰我到底讲啥？就是好像比网友还要更进一步的，好像很熟，都没有到很熟的那种地步。那直到最近我又开始想要找乐趣嘛，因为我在外送，有时候无聊的时候，自己想要找一些乐趣，培养自己的第二兴趣啊，什么之类的都好。所以我最近有在学吉他，那也刚好频道有些那种吉他老师啊，也愿意倾囊相授，也就是说很愿意帮忙这样子。那直到今天为止，我觉得改变最多的是什么？就是改变最多的就是，如果我今天没有去创 YT 这个频道，我就不会认识那么多人。那如果我没有创 YT 频道，我也应该说，我如果没有创这个频道，我不会认识那么多好朋友。讲好朋友啦，那你也可以说也不一定是好朋友，但是我们不管是真的好朋友还是假的好朋友，我们人跟人之间是会有一种感觉的，这种尴尬啊，那种感觉就是你会知道对方这个人对我们是不是真心的，你们懂意思吗？你会知道对方这个人对我们是不是真心，还是说对我们是有那种敌意在的？那，我走到哪里去？我们走这。那我很庆幸的是，至少我在我这个频道里面遇到的人，大部分人都非常 nice， 非常的好，也应该你要说是贵人嘛，也好像不到贵人，但是就是在你的人生旅途当中，因为做了这个频道以后，你触及到了更多的人。所以到现在为止，我还是觉得很感谢大家。那为什么我今天忽然想跟大家聊这个话题？我只是想举例我自己，我只是想举例给所有人听。我拿我亲身的例子来给你们听。如果我今天没有做这个频道，我就不会认识那么多人。如果我今天没有做这个频道，我们也许彼此只是彼此的那种过客而已，或者是你要说过客也好，你要说什么也好，反正就是因为我踏出了这一步，所以我认识了更多人，更认识了来自于，也不是说世界各地啦，写的屌高有啦，就是认识了很多人啊。哎呀，我有时候讲太震惊了，我会很卡，你知道吗？也不是很卡啦，就是我还蛮讲的，有当下我们不知道我在讲啥。那我今天做这个影片，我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事情就是说，如果我没有踏出这一步，我今天
我这半个月，我是外送员嘛，如果我没有踏上这一步，我从去年9月20到今天2月21号，这5个月这一段时间，我还只是一个外送员。什么意思？如果我没有走向这一条路，我这5个月，我还是只是一个外送员。你们懂我意思吗？就是一成不变，我还是在取餐送餐，我还是没有办法认识大家，我还是一样没有找到自己的兴趣。为什么我最近在学吉他？因为我想要有一个兴趣，所以我最近在学一样乐器。好了，吉他那个不管了，反正学什么都可以。我只是想跟大家分享，如果我没有做歪题，我没有去突破自己的话，老实说，我现在还只是那个外送员，那我今天做这个决定后，不管它是好的还是坏的，但至少在我的人生旅途当中，留下一个精彩的那种，精彩的什么？精彩的什么？那个成语叫什么呀？就是在你的人生旅途当中留下一个精彩，要说精彩的，就是留下一个精彩的，那个叫亮点吗？还是什么？哎，不管了，就是留下一个精彩的那一种记忆好啊，讲记忆好了啦。哎呀，青菜就是留下一个精彩的记忆，然后美丽的回忆这样子。那我只是想利用我自己所经历过的这一些事情，跟大家分享。今年新年已经快要结束了，有些曾经你不去做的事情，应该说有些曾经你后悔还没有做的事情，鼓励大家多多尝试，寻找一个突破自己的那个什么，突破自己的什么，寻找一个突破自己的什么啦？那开始不要那讲，突破自己的那个叫什么？突破自己的一个点，让自己在你的人生旅途当中留下一个美好的回忆。大家懂我在说什么吗？我的意思其实很简单，就是你们懂我在说。恁到底有人在听我讲话无啦？就是很多时候我们很想去做一件事情，但是我们都不愿意踏出那一步，我们都会战战兢兢的想说，要来试看卖，还是要来做看卖。有当时大家拢嘴咧讲啊，我要安那，我要为我的人生行出什么无同款的路，那一种，所以我才说，但大家也许可以不用害怕，因为今天，因为今年新年已经快结束了，大家为自己许一个愿望。你们曾经没有去做的，曾经不想去做，曾经想去做的，或是以前想做但是一直没有机会去做的东西，想尝试、想学的、想干嘛的，都应该用力去尝试，不要让自己的人生留下一小段的空白。等一下，
不要让自己人生留下。意思就是，意思就是说，哎呦，我不爱讲啦，反正就是希望今年过后大家可以过得很平安，过得很顺利。那如果你们有想做的事情，什么不管了不管了，什么都可以勇敢的踏出那一步。你要说很难吗？其实一点都不难。我就举我的例子给你看而已啊。如果我今天没有做 YT， 我就不会认识那么多人，认识那么多好人。在我看来，至少是好人。我个人认为啦，因为人是有感觉的动物嘛。人家对你好或不好，或是带有敌意的那种你一定会感受到的。那如果我今天没有花，我今天如果没有做 YT， 我就浪费了半年的时间。半年的时间我在干嘛？无所事事。我还是那个送外卖的，我还是整天取餐送餐。这半年等于说空白。那我花了半年的时间，我把半年的时间拿来，你要说经营 YT 吗？其实我管他的，反正可经营可不经营，那么随便啦。反正我也没压力，我想干嘛就干嘛。但至少我可以从快乐当中，我寻找一个自己快乐的生活方式。不管结果怎样，但至少自己当下是快乐的。所以鼓励大家，今年快结束了，利用我自己的一些经验分享，跟大家分享。有些事情尝试去做，不管是什么事情，学东西也好，干嘛也好，反正就是随便啦，反正就是你想干嘛，你曾经想干嘛，但是你一直没有行动，你一直没有踏出那一步的人，今年新的一年刚开始，大家给自己一个机会，给自己一个期许，给自己一个希望。如果你有想做的事情，你就去干，干来就干的概念，用力的干。人生就是这样，不一样的体验，不一样的生活。你们可能会说，阿强啊，忽悠啊，这是爱的讲的。但说真的啦，我没有打算教大家任何事情。我没这厉害啦，我丢高哦，我根本这厉害，我没这厉害。但是我会希望分享我遇到的一些事情给有需要的观众朋友听。因为我之前就说过，取餐送餐，我为什么会加入取餐送餐这个，也会来拍取餐送餐？我相信有人已经看过，我也不想再讲，因为今天的主题本来就不是要讲那个，今天的主题是想分享大家有梦就去做，去做那些曾经你想做的事情，但是你到今天为止，你还没有踏出那一步，你那一步还没有踏出去。人家都说万事起头难，万事起头难，万事起头到底是难在哪里？到底是难在哪里？难在你要踏出去的第一步，从0到100，那个0到1，0到1是最难跨出去的一步，因为你一定要踏出去，你才会往前走嘛。你不踏出去，你永远都是0，永远都是0。你踏出去，
第一步走出去以后，你就有办法慢慢的，不管你是要干嘛，你就慢慢的往你的目标推进。很多人想做事情。哎呦，走这里。我小时候很喜欢带小孩子来这里，现在想一想很怀念。所以大家加油啊！我分享我自己，如果我这半年没有做频道，我到现在还只是一个很单纯的外送员，每天取餐送餐，对我的人生没有任何改变。虽然说现在对我的人生有改变吗？老实说是有的，因为我认识了一群人，然后我也开始在学喜欢的吉他，这都是在改变。人在改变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你的生活当中会多了很多好玩的事情。那好像也没什么事要跟大家说了。那就这样吧。今天带大家来唠唠。先说好哦，今天没有字幕的哦，我不知道你们听不听得懂，听不懂我没办法。大家加油！新的一年，新的开始，加油！做你曾经想做的事，但是你还没有开始付出行动，勇敢的去追寻自己的梦想，不管什么事情。大家加油！